这口简直封神了，又加了芝麻酱，还铺了满满一层花生米，小料给的是真的有点相当震撼的，这么大碗10块钱，辣椒山红油海简直香迷糊了。嗨，朋友们，我是橘子。碳水新人在徐州吃的已经找不到北了，我恨自己没有2个胃。今天咱们继续。灰鸡火烧没开门，麻辣牛肉火烧啊。找了一家鸡柳卷饼，酱可以多一点。辣椒那什么？可以吃。整上我爱的辣椒，再来点胡椒粉。14元全款拿下这个大卷饼。同济凉皮，我要一个混合凉皮吧。这个是豆芽。对，咸菜可以多一点吗？好，谢谢。麻酱新人狂喜。这个是什么呀？700多。辣椒是多辣是海辣？海辣吧。好香。哦，你们本地的海放就是这些辣，对吗？对。好能吃辣，大家都。这个是什么油？醋可以放。必须的，多多的放。红彤彤的，哇，可香了。哇塞，这碗真的是配料里面找凉皮。哇。辣椒是吗？辣椒多放。好，来了，超级大一碗，整了一听冰可乐。你们那边现在几度啊？太热了。啊，唤醒了。10块钱一碗的凉皮，料堆的跟个小山丘一样。这么大碗，10块钱，辣椒山，红油海，看着就很好吃啊。还点了一份蛙鱼。酸甜口的，我还是第一次吃呢。不得不说，这小料给的是真的有点相当震撼的，花生碎和芝麻铺满了顶部，红油混着麻酱散发出迷人的香味儿。天哪，哇，啊，这口简直封神了，太香了，又加了芝麻酱，还铺了满满一层芝麻，然后又有花生米，简直香迷糊了。哇，太好吃了。其实刚过来我是没什么胃口的，但是来了一口之后胃口大开。我觉得每一个夏天没胃口的人看到这碗凉皮应该都无法抵抗吧。这是蛙鱼，还是第一次吃呢。酸甜辣，甜大于酸大于辣。姐姐真的是很大方，里面的花生碎真的我感觉10块钱都买不来。嗯，再尝一下卷饼，这有点辣。是的，你是加辣加多少？3勺3大勺。感觉平平无奇的鸡柳饼居然这么好吃、啊、它里面的鸡柳是现炸的，看这小肚囊，里面全是肉，看上面可能还看不出，看这侧面，圆滚滚的小肚囊。哇，倍儿香！哇，真的好香，好柔软。鸡柳现炸的，花生碎刷上辣椒油，这烧饼也完全击中了我的心。哇，我感觉今天吃的都好好吃啊。嗯，昨天没开啊。是啊，昨天本来准备过来吃，但是他们没开，然后今天去吃味鸡，味鸡没开，他们俩就是错开。